我是老板，我一直都在鼓励大家多多恋爱，勇敢恋爱。可是女生常常都会说，可是就遇不到，可是就最近都没人追我，好难恋爱哦，怎么办？我发现女生好像很少主动去认识男生或对男生表达好感，不要说还要去追男生了。对，女生好像很被动都在原地等待。好，我们今天来提出几个反思点，让女生好好思考一下。如果喜欢影片，欢迎订阅我频道，也可以追我的 IG 哦。所以女生真的很被动吗？我有一点，我也是，所以通常倾向于被动，不会主动。对，那如果你很喜欢他，你也不主动吗？我会可能丢球给他，对，他有点机会。那你知道为什么？那他如果都不行呢？就继续丢啊。对，哦，那就还算主动。哦，是哦，这样已经算有主动了。哦，这算主动。但多少女生是她什么也不做，就是等着别人追。哦，对，然后就会说都没有人追我，或是好难认识男生哦。然后她就会空窗期好几年。就会这样，不行，对不对？对啊，所以除非你是条件超级好，在原地不动，或是去逛个街就会有人来搭讪的那种条件超好的女生，否则如果你只在原地被动的等，本来你就会错失很多机会啊。可是如果害羞的人怎么办？害羞你就更应该要想一些小办法来帮助自己啊。第一个啊，是你从来都不主动，都是被动等别人追你吗？那你知道这会有哪些问题吗？这会有问题啊？会有问题，因为如果你都是被动等别人来追，就表示你是在追你的人里面选，不是在外面的整个世界选，对吧？哦，范围比较小。那追你的人里面一定有你喜欢的人吗？没有。对，但是你只会从这里面选，你一开始就被限缩了，不是吗？哦，外面有100人，然后有3个追你，所以你只能从这里面3选1哦。哦，那97个你就算了，那你真正喜欢的会不会在那97个里面？会。可是因为你被动，所以你只会从这3个挑，是吧？对。那这是对的吗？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没想过，是吧？所以如果你身为被动，只会被追的女生，你就要想，你就是在这3个里面挑，甚至只有1个，那你不就是只有他了？对。那99个你都不看一下，是不是很奇怪？这样讲你们就懂吗？所以你几乎都从追你的人里面选，说哪一个可能还过得去，或者是哪个对你比较好。你一开始就在限缩自己的选择，你不是主动去挑你喜欢的，而是人家先喜欢你，你才要选择接受。哦，那我觉得这个立场一开始对自己就不是那么好你的选择就不是那么开阔的不是吗？对啊，所以这一点大家可以想一下。好，第二点就是我刚刚讲到，被追求的时候，只因为他对你很好，你就考虑他啊？请问一下，你自己喜欢什么？你喜欢怎样的人？小时候不会想这么多，因为你都是从喜欢你的人里面去想，那你喜不喜欢他？对，或他对你好不好？或者是跟他在一起会有哪些好处？对不对？啊，就会有人陪了，就会有人送我回家了，或是以后情人节可以出去吃饭了。很多人是什么？交了一个男朋友，他有车，然后就发现啊，以后有车坐了，很无聊的事情。因为以前我们国高中可能交男朋友就那种用台机车，对，女生就是会这样。我以前有一个很瞎的，我大学选男友的时候，我只选有开车的，不是我选骑警车，还有那种改装过的。因为女生你在选车还是在选男友，很奇怪。你选的是他拥有什么？好像会，我们那时候都是他骑什么车，所以才会有女生就是她在选的是什么机车，对，或者是出来上班一阵子，女生是选她要哪一个品牌的车，对不对？高阶了。对啊，就是我想坐奥迪还是哪一辆跑车，是不是？这就很奇怪，因为就是物化男性。你选的不是他的人，是他的财产，这个是另外一个问题。我们拉回来。所以女生都是在被追求的时候去选谁会对自己比较好，可是根本都不是去想，那我喜欢怎样的人。如果今天没有人追你，你想一下，你想要跟怎样的男生在一起，怎样人格特质的人在一起，你想要跟一个怎样灵魂的人在一起，你想要谈一个怎样的恋爱，你可能写出来的是完全不同的。对，因为不会这么刚好这个人有来追你，对，可是来追你的人可能完全不符合这些，然后你却跟他们在一起，那你永远是不是都不会谈上你想要的那种恋爱？除非刚好有一个这样的人来追你。老实说，没有真的这么同时有3-5个人追你，每一次就是这个时期来一个，然后空窗一阵子，然后又来一个，所以你都是跟这一个在一起，然后过不久又跟这一个在一起，那个一个都不是你选来的，基本上是他们选你的。那女生还是一样啦，就是跟刚刚第一点一样，在一个被动的位置啊，你从来都不替自己选，所以你肯定谈不上自己想要的恋爱，因为不是你选的，不是你要的。没想过这个，要想一下。第3点是女生总是选择被动，请问你等到什么了？很多女生等了一辈子，啥也没等到，就一直没有人来追啊，就一直在等一个白马王子。我每次都听到女生说，我要等一个对的人，然后就会说自己都遇不到，然后说现在自己这样交友好困难哦，哪有这种人啊，什么什么。可是你什么也没做，你有发现吗？例如在原地等别人来追你，可是偏偏就没有。例如交友网站档案开上去，就等别人来跟你聊，你也不会去爬人家档案去看你喜欢的人去跟他讲话，你都是在那边等。女生 always 是把自己放在那里之后，然后就来找我，
对吧？然后有些人就什么都没等到，我就是犯了。对啊，开履历在那里嘛，对啊，你都不会去投履历的意思。那除非你是个学历很好或经历很棒的人才，人家公司就会来找你了嘛。如果你很平凡呢，很普通呢，你是不是开在那边，然后发现都没有人来帮你match或者是配对，然后都没有配到，对，那怎么办？你这时候不是应该要自己出击吗？啊，所以我们先讲那种条件真的很好，根本不用自己去投的，那当然就没有这个问题。可是如果你就是一个平平凡凡、普普通通的女生，你要不要替自己掌握幸福呢？你不是开在那边就等别人来找你，然后再说哦，上面都是一堆渣啊，因为你什么也不做，你不替自己选，不替自己绿，你都等着别人来找你，然后再抱怨找你的都是渣。那你做了什么？你替自己做了什么？什么都没做。什么都没做，那你就不要抱怨，你都遇不到好的人。第4个反思点就是，因为你总是等，所以你交友不易，所以很难脱单。你万一交到一个男朋友，即便他是个烂人，你都会扒住他不放。因为你觉得我好难遇到下一个哦，或者是，可是下一个也未必会比他好。你就会一直讲这种话，为什么？常听到哦。对，因为他交友困难。那为什么他交友困难？因为他被动等待，不去做选择，然后就常常从一大堆渣里面挑一个比较不渣的。然后呢，在一起之后又觉得舍不得放弃，因为我不知道什么时候还可以遇到下一个。而且我发现不止平平凡凡女生啊，我有遇过连条件不错的女生也是这样子，会觉得哦，都觉得我遇不到下一个。对啊，因为她确实可能不容易交到男朋友。为什么不容易？就是我刚讲的，你什么也不做啊。现在老实说，人真的很多，真的没有像以前随便在学校有10几个男生追你，现在没有这样子的啦。以前可能只有那个视线范围内，现在有多元国界，全球都能交友。你随便去国外，只要开个什么在地什么几公里，就马上就可以约出来喝酒啦。对啊，这哪有什么？所以拜托女生帮自己开拓机会，然后自己也主动一点，替自己筛选，不要等着别人追你。然后发现他是个烂人，发现他是个渣之后，你又因为可是我怕交不到下一个，又紧抓着他不放然后呢，你就在烂人堆里面打滚。再说没办法，每个男人其实都是这样，哪有啊？我刚讲的那100个你都不看，你就在这3个人里面说男生都一样，所以我都觉得这个都是限缩了自己的选择，然后再来抱怨这个世界，这是不对的。好，第5个反思点是，女生经常会觉得，可是主动的话好像就会不被珍惜，会耶。然后女生如果主动的话好像就很掉价，女生好爱讲这2句，于是就会做我刚刚前面的那4个，然后就是一个恶性循环，然后就永远不快乐不幸福。我之前有讲过，会不被珍惜绝对不是因为你主动，是因为你没有底线，没有原则，怎样你都好，怎样你都没差，他对你不好，你还是没差，不会分手，所以你才会不被珍惜，跟你是否主动一点关系都没有。哦，你突然反应表叮了一下，突然脑袋有被敲一下，好像是哈，因为很多女生没有想到这个点，只是卡在就是只要主动就不会被珍惜，可她从来都没有想到不被珍惜是因为什么。有非常非常多的女生是有人来追她，然后她就好，然后发现对方是个渣的时候，会觉得没有下一个，所以她就做什么都没有底线。男生怎么对她，她都没差，她都不会走，所以她就不被珍惜了。所以请这样的女生想一想，你没有主动，但你有被珍惜吗？没有，你也没有啊。那你所以一直卡在这点干嘛？反正那些会主动的女生，她们也会主动停损。我因为会主动帮自己选，于是我遇到渣的时候，我会断掉它，所以没有什么不被珍惜的机会。就算不被珍惜，我就会断掉你了，去找下一个。所以我不会卡在那边那么久，反而很被动、很怕不被珍惜的女生，你也不会主动帮自己断啊，所以就会在那个不被珍惜的圈圈里，然后却整天想着不行，我如果主动就会不被珍惜。然后有很多男生的辣椒粉跟我说啊，他们不是不愿意追女生，而是女生通常都不做任何表达，所以他们就猜女生猜得很辛苦，不确定到底可不可以追她，然后她到底有没有喜欢我。好，可是他们只要遇到稍微有一点回应的女生，她就被吸引走了。因为他觉得我有机会，我有希望，这个比较积极回应，我不会冷言冷语或者是什么也不表达，反正会追这样的女生，跟人家就一拍即合了嘛。好，那你什么都不愿意做，连回丢球都不愿意的女生，你就会永远抱怨，好男生都死会了啊。那你又做了什么？对，所以我们这一集一直都在告诉大家，你做了什么，你做了什么。我有一任男友，就是我自己主动追来的，他就很明显知道我喜欢他，我可能就3不5时就说，所以你要跟我在一起了吗？就一直逼问人家，对，所以你要跟我在一起吗？有一天他就真的突然问我说，今天几号？我说5月20啊，他就说，那今天就是我们在一起的第1天啊。你主动追到他了，因为他问我喜欢他的时候，他还喜欢别人。但是你成功了，你主动把他抓过来了。那我会约他。那你不是说他对你很凶？对啊，我都在想说，会不会是因为是我追他？你说他后来变得对你很凶？就是他对我很严格，没有被疼爱的感觉啦，一直都没有，从来都没有。对，很少，几乎没有。然后你就觉得是因为你主动的关系？对，我就想说会不会是因为我主动？好，所以很多女生可能有这种状况，就是你可能好不容易鼓起勇气去主动追了一个人，然后你就发现其实他对你没有那么好，
或你从来都没有被疼爱的感觉，或从来没有觉得他很喜欢你或很珍惜你，然后你就会去检讨，是因为我主动的关系，对不对？我们今天要破解这一点。如果是我听完我会觉得重点不在你主动，重点在他本来就没有很喜欢你，但是你硬凹过来了，因为男生很容易会这么主动，那我不吃是浪费，你懂吗？哦，你送上门的女生，我如果不吃，我太浪费了，所以男生就会吃，但是他又发现他没有很喜欢你，然后反正因为你也不会走，你也很愿意付出，所以他就对你很随便，你就会感觉到我好像没有被珍惜。对，可是那是因为他没有很喜欢你。哦，所以我觉得女生不是不能主动，而是你主动的时候，请注意对方的反应，他有没有同等喜欢你，他是不是跟你是互有好感、互相喜欢才在一起的。如果是一个根本不喜欢你的男生，然后你硬是主动，然后他就觉得好啦，那不要也很可惜的那一种，他绝对不会珍惜你。所以跟主动没有关，女生一定要学到这一点，不要成为那种对方觉得不吃浪费的女生。如果是一个很喜欢你的男生，你主动，他怎么会因为这样就不珍惜你呢？他很喜欢你，他应该会很开心，他会很开心啊，对啊，然后你们就会很互相啊，你也会主动表达你的爱意，他也会主动，你们就会成为很好的情侣。原因都是因为那个人本身一开始就不是很喜欢你了，他只是觉得不吃浪费而已。学到了，这一集一定要分享给你的闺蜜看。好啦，所以这一集我们就是要打破这个迷思：女生主动真的就会不被珍惜吗？女生主动就会掉价吗？我的建议是，女生不要再讲掉价这2个字了。你又不是菜市场里面的菜，为什么一直在讲什么会不会掉价？怎样？傍晚会打折是不是？2个会变5折，然后赶快清盘是不是？小对啊，不要一副待价而沽的样子，不要一副年龄流失价钱就会掉下来的样子。不要有这种掉价对自己的标签化，好不好？女生不要再使用这个词了。然后会使用这个词形容女生的要远离。他认为女生哎呀越来越大了，年龄不小了，开始没价值了。有这种想法的男生你就要远离了，快逃！对，逃啊，快逃啊！如果喜欢影片，欢迎订阅我频道，也可以追我的IG哦。